大家好，我是红火球。这次要聊的主题是我的 DIY 工具是从哪里来的？我在看小抄。基本上想要踏入 DIY 这个领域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没有工具嘛。不管你是要 DIY 修手机、修电脑、修机车之类的，都要先有工具。然后，因为那时候时间多嘛，穷啊，就那时候没什么钱，然后就想说，扳手这种东西应该是家里都有啊，偷拿家里就好了，或者是说买二手的就好了，反正二手也可以用嘛。我不是什么重度的维修专家，或者机车行，或者是什么维修店之类的，所以我应该不需要那么专业的那么专业或者品质那么好的扳手也可以用。那我就开始在找二手市场，就是因为之前那种二手市场、二手扳手可以选购或跳蚤市场那一种。我想说，去那种地方应该会有人在卖扳手吧？结果完全没有，二手店完全没有人在卖扳手，偶尔会看到有些人在卖螺丝起子之类的，可是根本就没有人在卖扳手。然后当初那时候，听学长解说有一间市场，它里面还蛮多卖工具的，或电动工具、手动工具都有。然后就你知道那间市场怎么了吗？我记得那一年是台南登革热的最严重的事情。所以那个市场就是登革热的发源地，所以那个市场早就没了，被抄了，而且那个市场本身就没有合格的营业执照，所以那个市场就没了，被抄了。我去的时候，我才发现原来那个市场就是登革热的发源地啊！那时候台湾登革热好多人感染那一次，大家记得吗？我说不对啊，就算市场倒了，工具还是要买啊，那怎么办？那时候我就想说，那种有朋友嘛，家里是做那种偏机械相关的，那想说，那他家会不会有二手的工具？然后就去跟他要，果不其然，真的要到了几只，不过那个 size 很零散，而且也没有我最想要的17号，因为一开始大家通常都是换机油，一般国产车的那个换机油的扳手都是要17号的，进站是14号的啊。那时候就买了一只。哇，超感谢的！然后他给了我一些工具，然后也买了一只17号的扳手，然后那个扳手就一直是用到现在啊。然后我所有扳手都还在啦。那之后还是需要更多扳手，那怎么办？那我那时候就停了一段时间，因为那时候也只有自己换机油，也不会去做其他任何的事情。然后有一次我就去找我爸，就是也不是为了去拿工具才去找我爸，就只是单纯去找我爸，顺便偷翻他的工具箱而已。我就发现，家里怎么那么多的工具，然后各个扳手、各个号码，每个都好多，然后还复数的。然后我爸跟我讲说，以前好像有一个亲戚是在帮人家做家庭代工的，那时候他代工的东西就是把扳手，就是外销的扳手拿回来包装成一盒，然后包完之后再回去给人家外销到美国去，所以那是外销美国的扳手。我想说，外销美国的扳手，怎么会剩那么多？然后就说，因为那个亲戚没在做，这些是他没有还给工厂的。我心里跟我一直讲说，所以你就把这些扳手干起来就对了。所以那时候我就直接一整组不夸张，棘轮套筒，然后一般的梅花跟开口，哇，全部一整组就都有了。那时候摩托车超重的，把摩托车背超重，然后就直接整个只要背回来台南，然后就开始了我的 DIY 之旅，有没有？所以真的是莫名其妙就得到一组扳手，因为扳手你这样买起来其实也要2000块左右吧。如果你时间不多的话，其实你可以直接买啊，因为这种东西真的不太好找，因为毕竟这种东西不太有人会去换它啊，除非不见才会再去买新的。二手真的很少看到。不过说是这么说啦，不过还有很多只扳手是自己买的。因为毕竟你那种特殊号码那种扳手还是要自己买才会有。对吧？那种扳手其实不是统规的，就都统规了，就是因为我有拿到那个棘轮扳手就套头嘛，我可以直接去买那种一般的套头，然后就可以套上去用。所以那时候我后来好像几乎都是买套筒而已，套筒一颗也不便宜，有时候一颗也要200块的。那大概就是我 DIY 的工具从哪里来的吧，就这些东西。基本上你要入门 DIY，最重要就是一定要先有工具，因为真的没有工具就一定不能做嘛。你没有工具就完全不能做，就像你要拍影片，你没有手机没有相机，当然就不能拍嘛。
或者是你的手机不能拍影片嘛，那就不能用嘛。啊，这个就是这一次的聊天啦。因为很久没有录这种聊天节目了，而且影片库存用完了，最近的影片都是拍很长，然后剪很短。对，那如果你们还有想要听什么聊天的内容的话，也可以跟我讲，那我可能就会找点资料，然后补充一下来聊一下。我当然讲的一定不是全部都对的啦，像我就觉得我讲的东西还蛮多都是错的。好吧，那这次就先到这边啦。那 DIY 工具哪里来的就到这边结束啦，订阅我吧，目标2万订阅，拜拜喽。